秀领导人，大家晚上好。好，看起来都是自己人，对不对？对。你们第一次来听培训会的吗？有吗？应该来过吧？一直点头。对，我说第一次来参加这培训会的，然后都有一个第一次进来的。好，那我先讲一件事情，我怕忘记讲。这是最近呢很多的会员会收到那个扣缴凭单，有没有反映过？就说为什么平白无故要缴这个税，对不对？这是因为我们只要用8588加入，它隔天就会回馈奖金，对不对？因为它有3颗球嘛，所以第2颗球、第3颗对碰，所以大概会回馈个2000多块。如果以24算，大概是2800块。所以很多人会收到扣缴凭单，所以这时候就是很重要，因为你们客户如果买的时候，你要提醒他，加入会员就会有奖金回馈。那当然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说辞，就是说。你下次可以用来买产品的话，可以用这个点数去抵扣，可以少2000多块。那当然，你谈的时候，人家想说，就有回馈，他会觉得比较便宜的感觉。但是记得要提醒，因为可能很多人忘记这件事情的，所以到最后呢，过了1年，收到那个扣缴凭单的，他会打电话到公司问。那我们会员越来越多，对，那公司电话会接不完，因为很多人是不懂为什么会收到这个扣缴凭单的，所以各位知道所以你要去。运用这东西去说明，所以你看我们一个产品是85880，对不对？扣掉2800，可能就带85000左右，你也可以这样想说，其实我们实际上是比较优惠一点点的，这个是一个说法，但是就是要记得要讲，否则后面会衍生很多问题。好，那最近的话，我分享就是礼拜6的时候，我就有一个领导人就邀约我。很早就邀约我了，跟他们一些伙伴分享，然后呢，敲定我时间之后，他还跟我讲说，你要有心理准备，因为这群人非常的年轻，各位知道平均几岁吗？16岁，16岁，有7位年轻人那天他们邀约7位年轻人，然后想要我跟他们鼓励一下，然后跟他们分享。那我听到这年龄之后，我想说，哇，这个年龄我要跟你讲什么？会不会有代沟啊？因为算起来，应该如果我早婚早生小孩，可能儿子应该有可能有这样年纪的。好，那后来就见面，后来发现其实他们是还蛮成熟的，因为他们其实为什么他们想接触？其实以他们这种年纪还没法加入会员。那没有加入会员，他要跟他们讲什么？原因是因为他们很多的家长比如说他们父母或者他们的爷爷奶奶吃得非常好。那于是呢，也非常支持鼓励他们来做 review， 就说可以多跟公司多一点互动，鼓励他们跟这边的人来学习，而且他们彼此应该是有些是国中同学，那现在都是高二，当然我还是鼓励他们就是好好的念书因为这个年纪叫他们来做这个很奇怪，但是我觉得他们是很有兴趣的，然后呢，那个年轻人都有梦想，所以他们的梦想就是。当他们到了大学的时候，一进大学就可以通过自己在那边赚的钱买一台车，这也是一个年轻人，因为他们青涩都男生，7个男生，梦想嘛就买车。那再来就是，当他们毕业的时候，大学毕业的时候，拥有自己赚来的钱，可以出国去游学，其实以他们这样子，如果他们在这时候就开始运作的话，其实他们大学一毕业已经是人生胜利组了，就是可能一毕业，人家还在22K 的时候。他们不要就是220K 或是多少 K 都不晓得，不用说，可能几百万可能几十万就已经比人家很多了，但这个是，如果他们看得懂，他们很想要的时候，这个他们就会很想去投入这个事业，但需要家人的支持就是说以这种年纪来说，他们没有那个人脉嘛，所以家长亲戚的支持是很重要的，当然就是跟他们谈的时候，然后就会拍个照留念。留念的话，我就播在 FB 嘛，我就讲了2句话，我讲一下，我说，如果青春可以用钱买得到的话，我真想把这群人买下来，对不对？但事实上青春可不可以用钱买？不行，对不对？但是有时候可以的，所以我那天就想到，我就在想，各位有没有仔细看这个字？青春，青春怎么写？你看可不可以写？青春，青春。
就写了青春之后，我就发现一个很大的秘密。对，啊，有人提到了，看到什么？日月，对不对？你看我们每天每月流失的东西，就是我们的青春，对不对？不知不觉就流失了这笔青春。所以过去呢，你可以有印了4句话，我说百金呢买骏马，千金买美人，万金买高举，然后呢何处这样买青春？买青春哦，不是买什么，不是买春哦，买青春，买青春。所以青春这东西是一直很多人非常想要去留住的东西，甚至想去得到的东西，但是年轻人无法去体会青春这部分。可是当我们过了那个阶段的时候，会对那个阶段会充满了回忆，我是很想回到那时候。比如说我看到高中生，我就开始回想我高中在做什么。当然没有像他们现在那么成熟，可是我觉得哇，高中生那种打篮球啊、打撞球啊、溜冰那种充满很多的回忆的日子，唯一可惜的就是也没有交女朋友，就是青春，青春是我们讲青春无敌，但是青春也是无法重来的，所以青春这东西就是很多人想要的，那刚好我们就是在卖什么？卖青春，所以青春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我们可以去谈的东西。就是说今天很多人害怕变老，其实年龄是不可逆的，岁月是不可岁月不饶人嘛。但是我们讲我们这东西可以让你逆转，但实际年龄是不可改变的。可是我们可以给人家感觉是越来越年轻，这个就是很多人所向往的憧憬的一个产品，就是特铁胎盘素。所以我们可以好好的来聊这东西。所以看很多人因为怕老而去保养，或者呢去做一些医美。所以谈到医美，我昨天早上我就陪一个我们的领导人去谈一个医美的董事长，在政大边，然后就是让我们发现一个很漂亮一个环境一个社区，还蛮隐秘的。然后呢，里面装潢得很漂亮。结果后来了解之后，他们只有做陆客，接陆客，光陆客那时候就接不完。那后来呢，我就想说这医美的老板呢，老板长这样，后来发现是个女的，而且呢就是还蛮有气质的，瘦瘦的，有点像于人那种感觉。然后呢这样聊一聊，我们就跟他讲了很多的见证，那后来他似乎就被这些见证吸引了，然后就看到说，帕金森也有帮助，糖尿病也有帮助，头痛有帮助。他看了很多见证之后，他就觉得说产品不错，而且很阿萨比的就说，要买来。然后也有问说，那怎么来配合？因为重点他们是开医美的，对不对？那但后来他觉得说，如果这产品不错，可以当做他们一个处方签，就卖给陆客，当然也是一个方法。重点是他自己买来要吃，所以他说他自己要吃，还要给他儿子吃。那后来我们要离开的时候就询问说，那你身体有没有什么一些状况，我们可以了解一下？他说就是有时候会耳鸣啊，就是耳鸣，感觉好像耳朵不好，然后就说我们有很多不错的多见证。然后他儿子呢就是有头痛的问题，所以我那时候就跟他讲，我就说，那你们应该医美应该有很多的产品吧？因为其实它是做一个全方位的，不是说只是说医学美容，也有做一些营养的全方位健康的调理。然后呢，还有做月子中心所以那边很大，就是他们买一块地，然后就规划得非常好。但是后来他就说，可是呢，他们自己的产品，他一个都没有吃，一个都没有使用，这个是令我非常惊讶的。我想说，你既然知道自己身体有状况，为什么自己没有去使用自己家的产品？他那时候就跟我讲说，因为很忙没有去吃这些产品。这个各位可以接受吧？不能，对不对？当然我也知道说，其实可能他自己知道这些东西，或许对他是没有帮助的，或许他都知道说这些可以达到的只有这样子而已，所以他听到我们产品的时候，他抱着这样大的一个期待，他觉得哇，这东西真的能够解决他很多的问题，然后呢，甚至可以很自然的帮他恢复什么体格，连这样医美的老板也有这样的期待，那个人应该看起来大概快70岁左右，就是一个这样医美的老板，所以医美的市场，你看我们之前有提到可以去谈，确实我们也做了这样的，也就是说示范了，就是说确实我们有这样谈可以配合，但未来会走的怎样，不晓得。但是你看，如果连医美的
的老板，他们本身就非常看重这产品，有这需求的话，市场都是非常非常的大，所以跟各位分享一些比较有趣的。那当然，刚刚听说我们的张大哥也在分享，还有我们的金大哥就是分享一些成功的一些部分。那我这边分享一个，这个我在中立有分享的，我个人觉得这个东西是可以给大家好好的来谈人的，谈人的，各位可以想看看，可以听看看，就是说我们今天我们要运作组织，对不对？但是我们知道人是一个，说起来是一个很简单的，但是又是很复杂的动物，因为人是有想法的，有思想的，所以有时候说要搞定的容不容易啊？不容易啊，因为其实每个人有那个主观。那当然，我们今天做这个组织行销，对不对？如果我们要想把这个组织运作好的话，我们还是要有一些观念。如果观念通，然后有一个共识的时候，我们配合是会更容易的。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画一个图给他看。这个图很简单，那也是我其实在无意中人家传给我这个图，我觉得还蛮有意义的，我就跟各位分享。这个，这是什么字？人，对不对？字画的有点大。那今天我们人，要做人，要做人的话，做人，对，要扮演好人这个角色的话，当然我们懂得做人做事很重要，对不对？所以他的图是这样画，我们人又分为做人跟做事，对不对？那他做人的部分呢，就去做一个分析，就画一个，写情跟义，情跟义。然后做事呢，他写了一个叫做能力，一个关系。好，那我稍微来说明一下，怎么去解释这东西。因为如果有一个好的图的话，其实可以做一些很好的教育。所以这个图远远看就很像什么？我们的组织图，是不是就很好，对不对？所以我们要搞好组织的话，就要把这个图搞好就可以了。就是把做人做事的道理做好。那今天做人的话，我们讲情跟义。那情是什么？情，我分享一个上礼拜发生一个事情，这个一个伙伴就跟我问法律问题，他说有一个他的邻居，然后呢把他的财产过户给他的小孩之后呢，那小孩子拿到财产之后，竟然把他妈妈给遗弃了，就遗弃了。所以后来呢，他就很气的，想说有没有办法把这个财产给他要回来。那后来就问我说有没有办法？大概撇开法律问题不谈，这种事情有没有可能在我们周遭发生？有，对不对？但是我们去思考一个问题，你看父母养育我们这么多年了，那我们竟然会为了钱这东西而把父母给丢弃掉，这感觉是很不可思议，对不对？因为我们报恩都来不及了，怎么可能为了钱的问题而把这个财产，而把父母给丢弃掉？但是反过头来想，那为什么这个父母这个妈妈到底做了什么事情，让这个小孩子要去遗弃他？因为这个是一个相对的。但是我要强调说，今天人跟人相处，你是建立在金钱的上面，还是建立在情感的上面？你是建立在利益上面，还是建立在情感上面？这个很重要。为什么呢？因为各位知道，我们做组织，对不对？会有一个所谓上线下线关系。那基本上大部分还是以一个有利益的关系结合在一起，对不对？所以比如说以下线的想法会说，哇，那上线我会赚下线的钱，对不对？但是以上线想法，他会想说，我付出那么多来辅导，很多是应该的，很多的会有一些互相的搭配的地方。但是如果建立的点只是一个利益的话，有可能会因为利益而结合，到最后也会因为利益什么而分开。这是我们看到很多的，比如说我们看到有些公司要成立的时候，几个好朋友合伙，开间公司，但到最后呢，因为某些因素而产生争执的，就会因为这些问题而离开。所以我们常讲，今天我们在 VV，不要只建立在利益上面，最好能够建立在情感上，因为情才是可以长久的。比如说我们常讲爱情，对不对？如果只有爱没有情的话，那是短暂的。如果说既有可能随着时间就会培养出这样的情感，才是长长久久的。比如说我们讲亲情，为什么是亲情？因为也是因为随着时间，
就是这样生活相处才会产生情感。好，那我们彼此之间的伙伴也是经由这样相处产生信任，产生情感这个才有办法长久的。但是我们还是会遇到很多可能利益的部分的时候，那这时候我们就要该知道怎么去做一个调整。因为毕竟我发现很多人就因为这些利益的部分而产生一些心情的问题情绪的问题。所以我们如果要做的长久的话情感是很重要的情感这个因素。那再来义义，那什么叫义呢？比如说当你发生了某些困难的时候，是不是有人愿意为你挺身而出，或者是两肋插刀嘛，对不对？有没有这样的朋友？周遭会有，对不对？这时候就非常就会非常感恩这些人。我们常讲患难见真情嘛。所以过去我也是思考说，曾经我自己周遭也有一些朋友，他是可能遇到一些困难的，找我帮忙。但是那时候我自己也是有困难的，但是我竟然会为了朋友的要解决他问题而去想尽办法去帮他解决。我觉得说这个部分，我还觉得我还是一个蛮有义气的人。那另外呢，我突然又想到一个我曾经在日月发生的事情，但是这个不是一个很好的示范。可是呢，我就做一个分享。什么事情呢？应该是在做日月1-2年过后，有一次我们就办一次健身分享会。我记得在王朝饭店，就办得还不错，很多人来。就那时候快结束的时候呢，突然有人来找我，说就是有谁在哪边等我，在某一层楼等我。然后呢，后来我就下去了，后来发现，有几个就长得像张大哥跟哪里的表弟，就这边就一群就在那边，我想说到底是什么事情？然后后来呢才知道说我们一个会员其实也是刚加入一个会员听说旁边这个校长的一个男生，可能也是因为过去有他们一些金钱的一些纠纷，等于说欠他们钱，然后被他们也没有特别绑住就被他们压在那边。然后呢，因为他们知道我是上线嘛，对不对？目标最明显，然后就找我去，然后就跟我问说，我可以怎样，可不可以就了解这状况，看我能不能可以协助他什么。那当然遇到这种情况的话，你们会怎么办呢？会不会吓死了，对不对？会吓到吗？不会的，我是见过大风大浪的，我还是要把你当做朋友一样在聊天。就是后来因为一直僵持了半天，就没有什么结果。他说这样子的话，他们要把那个人带走。我说这样不要啦，这样子你让我们约明天，隔天我就要约一个地方，我们再好好沟通一下。因为我也累了，我说好，OK，我说明天再聊，好不好？那就先放他们走这样子。后来我就隔天之后，我就履行承诺，就跟他们见面。当然重点还是钱的问题嘛。我记得好像欠个20-30万吧，还是什么？我记得啦，我忘记数字了。那后来我的想法是，这个人也是一个人才应该也是校长退休的，我也不知道过去是怎样。那他也说他想要好好的做，那应该在瑞贵做是可以赚到钱，可以去处理这些问题的。所以那时候后来达成的协议是，好像是我记得我每个月我还要帮他还1万块2万块，我忘记了。我说是不好的示范。但是我这样子说，但是我有个前提，如果这个人，如果那个人有发生什么状况，如果死掉或者找不到人的话，你们就不要来找我。对，因为这个我也不知道人跑到哪里去嘛，因为我还是要找这个人那当下就达成这样协议那后来呢其实有处理，大概有帮他付了几个月几次，但后来那个人真的不见了，那个校长就不见了，那怎么找？他后来好像有去当警卫，怎么找不到。那后来这件事情就真的就不了了之。那我是刚刚在分享的时候，我就突然想到这个故事。但是这故事其实我刚讲，这不是一个很好示范因为其实这东西不应该把这种责任扛在自己身上，因为根本我跟那个人也没有熟到这个程度，我只是觉得说我惜才，我觉得这个人这么辛苦然后又遇到这种压力应该很大，然后那时候他父亲好像就生病干嘛的所以当我们做这个决定的时候但也要衡量自己的能力。但是我觉得说，我自己后来想想说真的
难道就是这种算是种义气吗？但是我又想说也不是义气，因为我跟他也没那么熟。但是有时候人就是做一些傻事情，傻事情就是我们去揽一些事情，但是有时候我们确实会发现，有时候真的真的是需要情义相挺啊。比如说现在我们挑战这个飞马，不管我们要挑战什么，那个什么，这个义这个字就很重要。所以我很感谢某些伙伴，真的这样情义的相挺，因为知道我要 fight 这些东西，所以我们有很多的沟通之后，比较容易的去达到你想要达到目标。所以今天上下线的关系其实是很微妙的。有时候因为情感的关系，我们建立一个非常就是甚至就是像黑道一样会情义相挺。这个是我觉得我们做组织行销，如果做到某个程度，确实可以做到的。所以这个部分，如果你能做人的话，做成功的话，就要有情有义。比如说刚刚有提到一个感恩的文化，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啊，对不对？今天我们来到这边，我们要感恩今天带我们来的人，这是我们做人基本的道理。那再来做事的部分，做事的话就跟做人不一样，因为做事是比较实际的，就是今天我们很多事情，不是说我们做人好，事情就会做得成功，不见得。这个能力就很重要了。那能力呢？我这样来举例，你看为什么公司要表扬这些动物，对不对？那最高的就是飞马，对不对？那飞马就好了，为什么要有翅膀？各位想说为什么要翅膀？翅膀因为翅膀就象征着什么？就是能力。我个人的解读，对不对？翅膀是不是能力？你看天使是有翅膀，对不对？因为天使可以帮助人的，所以今天有翅膀就表示我们是有能力的。所以今天如果你今天挑战到真的飞马的话，那表示你应该有足够能力去可以帮助到很多人。那当然今天能力的部分有很多种，但你要知道来瑞位你要具备哪些能力，很多基本的讲产品啊、分享见证啊，或者组织管理的能力，这些都是能力。那你今天要做的更成功、更大的话，你一定要让自己的能力提升。因为你如果没有提升的话，尽管有100个人、200个人摆在你面前，都要跟你也没有用，因为你没法带领他们，因为你的能力是不够的。所以为什么我们需要不断的训练，不断的成长？因为我们成长多少，才有办法去带领多少人。所以我会发现说，组织人越多，问题越多。有没有？你们都没有问题，对不对？感觉组织那边很大。但是真的，当你会发现，就是大家各式各样的问题都有，多到呢每天都各式各样的问题所以我们今天一定要提升某程度的能力。但面对很多的事情，我们知道要怎么去面对这种解决，但不能够像我刚刚一样，就是像面对那个问题全部扛，因为我觉得那是一个经验。但后来我想说，这样太危险了，对，因为对方离岸我明了，他都知道我在哪里，对不对？他也可能会到公司找我等等的，但是我觉得在互动过程当中，我看到是说，他们这群兄弟好像还蛮钦佩我的这样子，他们觉得，我竟然跟他没有什么关系，我却要去扛起这责任，这个就是当然也是一个领导人，但是我这样讲不是说每个人遇到什么问题都来找我，我今天这样讲，就是说以后有这种问题千万不要来找我。因为我现在每天都背着一个包包，以前是拉的，现在背一个包包，背一个包包就是感觉就是要给自己一些那个压力，里面都装了几块这样子，提醒自己可是要扛得住，所以你看，其实我们要扛的东西非常多，有时候真的各种你们想象不到的东西，我们要去扛，要扛所以今天领导人说，他收入高，但他就是愿意去承担很多责任，很多东西是别人不愿意扛，我们来扛，所以扛到最后，感觉好像一直在吃亏，对不对？我们常常吃亏就是占便宜，扛到最后，可能就是有一个人家就是有一些祝福在后面，所以能力这部分，我是希望他不断的去提升，这个真的很重要，因为我们未来要带领很多的人，
如果没有具备这些能力的话，你会卡住，而且你会遇到一些问题，就立刻就不知道怎么前进了。那再来关系，我们常讲的一句话就是有关系的就这样就没有关系，但是没有关系就非常有关系。所以很多东西是要靠关系的，尤其是做事情。所以在公司里面，我们要跟我们的比如说业务拓展的经理跟行政部门的维持一个很好的关系，因为他们都是在协助我们的，所以我们要非常的感恩他们。那另外呢，我们组织里面的内部的和谐是很重要的，内部的关系。为什么呢？因为今天一个人进来，他所看到的是一个团体，他不会去看你的个人，所以这个团体的一个氛围很重要，就是这内部的关系是很重要。如果里面充满了纷争、充满争吵，或是有些感觉怪怪的话，其实一来的他们直觉的感觉，这个团队怪怪的，对不对？但是如果氛围是非常好的，大家都是非常和善的、非常热情的、充满爱心的时候，你会发现它本身就是一个很大的能量，它本身就是有一个像磁铁一样，可以吸引人进来的。所以我们团队，不管是哪个团队，你们要去创造一个非常好的氛围来，让人家很喜欢来参与。就来的时候，他们是很轻松的、很开心的，甚至他们觉得可以学到很多东西的时候，他们就乐意来参与这个团队。所以这关系很重要。那另外呢，外部的关系，比如说我们跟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性也是很重要。因为今天我们谈很多的人，其实很多都是一个关系性而已。就是你如果关系性很靠近的时候，你跟他讲什么东西，他因为信任你关系，很多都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如果关系性不够的话，尽管你手上有一个很好的产品，对方也可能不会去理会你。所以今天要讲到关系的话，我上次有提到一个，就是我们要懂得去关心，要去关心，因为很多人会遇到瓶颈，瓶颈就是我不知道该找谁谈的，因为可能很多的亲朋好友或是认识的、熟识的都见面了，但是呢，我后来不知道找谁谈。但是其实我们都知道，就是处处有商机嘛，很多人都是可以让我们谈的对象，但重点是我们是否有关系到他们，因为关心就会成为你的，比如说我们其实会发现说，走在路上，你会发现你会错过很多东西，比如说你今天肚子饿的时候，你就眼睛就会一直看到餐厅，看到很多的店，吃的店，对不对？而当你肚子没有饿的时候，旁边很多的招牌其实都没有看见的，各位有没有那种经验？比如说你要找一个，要车子坏掉了，平常都没有注意哪里有修车的，那就坏掉的时候，就特别发现原来这里有修车的地方。这个就是当我们有去关心的时候，就会发现一些东西。而当我们没有关心的时候，会发现你错过很多东西。比如说我们坐电梯的时候，有没有那个第一瞬间，那个第一眼就很重要。很多人你电梯进去看到有陌生人，那有些人先开口了，你就赢了，先打招呼就赢了。但是你稍微犹豫，可能看这个人，就是酷酷的，你不敢先对他微笑，不敢开口的时候，那电梯就直达1楼，打开之后，两个永远都不会有互动的关系的，因为你没有去关心他，所以关系很重要，比如说你去关心人家的健康，关心他生活，关心他周遭的一些崎岖的时候，他会因为你的关心而拉近的距离，那拉近距离才有办法去看很多事情，对不对？因为我们今天如果要去开发很多人的话，我们就要懂得去做这些动作，否则你没有做的时候，你会发现，不知道要找谁，因为人其实很多人，但是就是没有做好这个部分，所以这个图，你们可以做一个很好的运用，因为它就是长得就像组织图，对不对？如果不是因为长得像组织图，我觉得可以不用去讲这个东西。但是因为它的概念是很简单，因为今天我们人要成功，本来就是做人做事懂就会成功的。但是很多人缺乏的某些东西，可能缺乏的情感因素，可能缺乏能力，或者跟人的关系性不够，都会导致我们在发展上遇到卡到一些东西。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很好的去实践，比如我们做到之后，当我们做到的时候，我们才有办法告诉我们的伙伴，我们就是要这样子的话成功。如果每个人把这个图放在心里面的话，是不是就会去落实很多的条件、很多的部分？这就像4根柱子一样，撑起这个家一样。
好，所以我们好好的去学习这部分。也许它是一个很简单的道理，也许很多人都懂，但是有时候就是没有办法去做到，哦，就会很可惜。好，所以我今天就是分享这个部分，好，希望大家一个很简单的东西啦，但是我希望大家会有所收获。好，那另外青春这东西，啊，这个啊，我不知道，其实那个我们的 Steven 每次都跟我讲说，我在玩这种文字游戏，啊，但是我觉得中国字真的是非常有趣的，啊，所以我上次有提到那个路就是什么美丽的丽，对不对？所以你看，如果你从这边去谈青春的部分，哦，这个议题是很多人有兴趣的，对不对？你从这边谈的时候，你可以谈到就是美丽，对不对？青春美丽，美丽的美丽啊，美丽啊，那这时候你可以去强调你这个路，对不对？如果你谈这个，他会觉得有逻辑的，而且是有道理的，有没有？哦，但是还可以再加。我上次的看法是说，中国人造字很有趣，对不对？年龄的邻左边就是牙齿，其实这个都有关系的。所以我这边就会讲说，哎，人呢要长寿的话，牙齿就很重要，对不对？哦，因为牙齿是这样，胰道消化器官啊，然后呢，牙齿跟人的全身系统息息相关，对不对？这个没有人会去否认的，因为这是中国人老祖宗的智慧，对不对？那今天如果你要变得美丽的话，就要吃厉害的，对不对？所以你可以从这边这样子去谈的话，是不是就是一个话题可以谈？那听的人如果他觉得这是有道理的话，他就对自己就会觉得，哎，那我就是要试试看看，就是这么简单。所以我们的谈法有很多种，就是我们本身就出去打仗的话，你要具备各式各样的武器，比如说有时候要带小那个短刀，对不对？有时候要带大炮，那时候要带机关枪，你们要各式各样的武器，遇到各式各样的人，你们可以用不同的谈法，那基本上有些谈法是通用的，因为只要是人，我们人有他的一个心理学嘛，就是我们以前念法律还有一个犯罪心理学，对，人家犯罪，他本身有个犯罪心理，所以每个人都有他一个心里面想法，所以有时候我们做人的事业的时候，我们要懂得人的人性，人的心理，你不要去做一些人家不喜欢的事情。明明知道我这样做对方会生气，那你却有兴趣要去惹他，对不对？那你就是不懂人性，对不对？所以我们懂人性之后，做组织协调就会很顺利因为我们现在是讲究圆融嘛，圆满。如果我们跟人之间相处是非常圆融非常舒服的时候，其实很多问题是可以避免的。那没有问题的话，自然而然业绩就会成长。那有问题呢，就会这样，就会停滞。所以你看我刚刚讲关系很重要，就是说你看一个国家，为什么台湾常被人家讲说都没有成长因为都一直在内斗，对不对？比起外患更恐怖的就是内乱所以我们组织也是，都还没有出去打仗，里面就意见分歧的时候，就没有办法一起去打仗因为我们的目标是对外，不是对内，里面的那个和谐性、合一是很重要的，合一才有办法产生子子孙孙就像男女要合一嘛，对不对？才会生很多小孩一样。那如果没有合一的话，一个小孩都生不出来所以我们要知道合一的重要性。那另外，强者不合一就成为弱者但是弱者合一的就会成为什么强者。所以合一很重要合一我们要合一。那在总裁他在高峰会他就说，未来台湾会先把当做一个组织来看虽然会有不同的组织，可是其实国外来说，其实那个组织很大。那台湾虽然我们觉得很大，但是在总裁眼中也是一个台湾的组织而已所以我们如果以台湾来看的话，我们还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组织所以有时候我们不用去分彼此我们要先想办法共同的把台湾的这样一个台湾的这个市场共同的把它完成。那我今天就分享这些希望对大家有一点点帮助这个有时候是因为真的是脑袋有时候会想些有的没有的东西所以这些东西或许只是小小的经验分享，可是我觉得它可以应用得出来因为这些是一些题材，比如说讲话嘛，不要讲什么，就给他随便讲这些东西，说明大家就更好运动。好。
好，谢谢各位。